你知道世界上最昂贵的10个失误吗？你知道一个按钮点错就导致人类史上最大的核灾难吗？你知道一个简单的单位换算失误就造成美国388亿的损失吗？本期看世界 Top 将大家一起探索世界上10个最昂贵的失误，请长按点赞、评论加订阅，让我们出发吧！让我们出发吧！第10名，圣水大桥坍塌事件。圣水大桥位于韩国首尔，横跨汉江两岸，每天都有无数车辆在上面行驶通行。兴建于1970年、1977年，韩国财阀之一的东亚建设直接承包了这项工程。到竣工之时，总共花费了8800万元。然而竣工15年后，却发生了震撼全国的悲剧。1994年的一天早上，桥正值早班高峰，桥上就开始出现裂缝，但是桥梁部门对此并不在意，只是派人去简单修补了一下。结果当天圣水大桥第10和11节桥梁之间一块长达48米的桥板突然掉进了汉江，而此时桥上全是公交车、汽车灯，最终全部落水，造成了32人丧命，17人重伤，出动了1500人参与这次救援。然而事故原因才是让人最气愤的，因为造成本次事故的原因是因为当时工人的偷工减料，使用了劣质建筑材料，直接用8毫米的钢板替换了10毫末的钢板。只有18吨的桥体载重，每天都有超过20吨的车辆通过。最终圣水大桥重建花费了4.1亿元。不得不说，这又是何苦呢？早知今日何必当初。第9名，波罗的海王牌号沉没。波罗的海王牌是一艘汽车运输船，仅投保就花费了4亿元。2012年12月5日，装载了1400辆30汽车的波罗的海王牌号在距离荷兰海岸外65公里的北海与一艘名为乌鸦号的集装箱船相撞，在短短15分钟内，船只便迅速沉没。当时船上除了有1400辆豪车外，还有24名船员。这次事故夺取5人的生命，另有6人在本次事故中失踪。救援人员放弃寻找失踪者，因为在寒冷水域中，落水船员的生存时间只有30分钟。由于事件发生在国际水域，在地方当局的管辖范围之外，事故发生点刚好处于比较繁忙的航线上，当时超过18艘船和100多人参与了救援清障。根据统计，本次损失总计超过了11亿元。而导致这次巨大损失的原因，仅仅是双方都没有遵守船舶碰撞规定。第8名，切诺贝尔核电站。1986年4月26日的凌晨1点多，切尔诺贝利核电厂的第4号反应堆突然发生了大爆炸，连续的大爆炸导致大量的高能量辐射物质漂浮到了大气层中，释放出的辐射线剂量是2战时期爆炸于广岛的原子弹的400倍以上。这一爆炸直接导致乌克兰50%的国土面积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污染，并且第一波参与救援的28位消防员也因为辐射直接丧生，而后续参与救援的人员身体也都出现了问题。事故发生导致近8万人死亡，13.4万人遭受各种程度的辐射疾病折磨，170万人直接受灾。这场灾难总共损失大概14亿元。事故发生当天，切诺贝尔核电站在进行一次测试，连续几次以失败告终。然而负责人不进行检修，依然下令继续进行检测，反应堆的操作人员也没有按照规定的大纲进行操作，最终导致了这场灾难。这场灾难是近代历史中代价仅次于福岛核事故的损失惨重灾难事件之一。你知道泰坦尼克号的沉没造成了多大的损失吗？接下来盘全球10个最昂贵的失误。第7名，泰坦尼克号。大名鼎鼎的泰坦尼克号，我相信没有人不知道吧？它是一艘英国的豪华客轮，也是当时世界上规模最大、最豪华的邮轮之一。从计划到建成共花费10亿元。然而就是这样一艘世界巨轮，发生了一起规模巨大的灾难。当时泰坦尼克号从英国南安普顿港出发，计划穿越大西洋前往美国纽约港。然而在泰坦尼克号的首次航行中，晚上11点40分左右，它与一座巨大的冰山相撞，由于碰撞过于激烈，导致船体直接破裂，于是大量的海水迅速灌进船舱内，导致泰坦尼克号沉船。据了解，当时泰坦尼克号上载有超过2200名乘客和船员，其中包括世界各地的富商和普通人等。虽然船上配备了救生艇，但由于人员过多加之大家都受到惊吓，毫无秩序，所以最终只有不到一半的人成功逃生。据报道，共有1517人在这场灾难中丧生。由于船只沉没，造成了大量人员死亡，所以赔偿金的金额加上造船的金额，一共花费了将近100亿元的资金。第6名，英国派博阿尔法石油钻井台。派博阿尔法钻塔是世界上最大的石油基地，它每天能出产近32万桶原油，每天有200名工人在这里不停地工作着。
一般而言，派博阿尔法石油钻井台都是采用的十分先进的技术，其安全性十分好，基本是不会发生爆炸或者石油泄漏事件。但是在1988年7月6日这一天，这里发生了一起十分严重的爆炸事故，原因竟然是因为一个小小的疏忽。当时技术员在定期检查100个危险的液化气安全阀时，忘记替换其中的某一个，在交接班时也没有交代清楚。当连接液化石油气泵的开关按钮被按下后，发生了爆炸。由于爆炸威力过大，最终火势到达了潜水台，最终在一声声的巨响中，这个号称世界上最大的石油基地永久地沉入了海底。事故发生后，造成了167名工人丧生，且每天有1.2万到1.9万桶原油泄漏到海里面，直接导致周边2000米的海岸线污染，造成的经济损失约245亿元。第5名，火星气候探测者号。1998年12月11日，历经10个月的飞行后，在美国卡纳维拉尔角空军基地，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发射了一颗火星探测卫星，全称叫火星气候探测者号，想要进一步收集火星的气候数据。可是眼看胜利在即，一切运行正常，可是就在探测者号接近火星时，却突然发生了爆炸。而导致这次爆炸的原因，令所有人都又愤怒又无奈，因为造成本次失误的原因，仅仅是因为弄错了单位。因为火星气候探测者号上的飞行系统软件使用的是公制单位，而地面人员输入的参数却是英制单位，这就导致探测器在比预期更低的高度接近火星，最终被火星大气层的压力破坏。就这样一个低级错误，就让美国航天局直接损失掉大约3.28亿美元，如果换算到现在，价值可能达到388亿元。然而，美国至今都还没有统一度量衡。第4名，威望号邮轮沉没。2000年11月13日，装载着7.7吨重燃料油的威望号邮轮在经过西班牙海域时，遇到8级风暴，12个油罐中的一个发生爆炸。当时威望号请求在西班牙、法国和葡萄牙港停泊，但是都被拒绝。大概30分钟后，由于风暴过于大，油轮直接被风吹裂出了35米的巨大缺口，瞬时成吨的燃油直接流向大海，形成了5000米宽、37米长的油污带。最惨的是西班牙，长达500多千米的海岸线全部被铺满了燃油，数百种海洋生物成为威望号漏油的牺牲品，受威望号污染影响的人数达3万人。西班牙政府拨款77亿元，每天有7000多名志愿者参加的清污工作。据不完全统计，这次事故造成直接经济损失434亿元。你知道一个签名就导致俄罗斯损失2万亿的昂贵失误吗？本期盘点世界上10个最昂贵的失误。第3名，威廉古斯特洛夫号，它是一艘纳粹德国油轮，造价高达10亿元。1945年1月30日，一场悲剧，该船正在撤离德国难民和军队，寻求安全的地方。当时船上有超过1万名乘客，由于威廉古斯特洛夫需要赶行程，所以他们在海上十分显眼，就是一个体型巨大的显眼包。最终，苏联潜艇 S-13号发现古斯特洛夫号，并发射了4枚鱼雷进行攻击。其中3枚鱼雷成功击中古斯特洛夫号，导致古斯特洛夫号船体严重受损，发动机被命中，船头也被炸开，整个船体迅速倾斜。由于水温极低，并且没有足够的救生设备和救援人员来拯救乘客，只有约1000人幸存了下来，9000多人丧生。这种巨大的损失已经不可估计了，甚至到现在还有许多人忘不了当时的场景。直到2008年，德国以古斯特洛夫号被击沉为背景，拍摄了电影《古斯特洛夫号》，这才为世人重现了当年灾难的残酷。第2名，哈利法克斯爆炸案。哈利法克斯港口是加拿大重要的军事物资集散地之一。在1917年12月6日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加拿大新斯科舍省的哈利法克斯港发生了一场巨大的爆炸。一艘满载着5000吨弹药和炸药的法国军火船蒙特布兰克号与一艘比利时救援船在海湾相撞，两船瞬间起火。蒙特布兰克号在燃烧后爆炸了，腾起的烟柱高达3000米，5平方公里的街区刹那间夷为平地。哈利法克斯大片地区被摧毁，连远在100公里之外的小城特鲁罗的许多建筑的窗户都被震得粉碎，2000余人当场死亡，9000余人受伤。此外，爆炸还引起了大规模的火灾和海啸，破坏了数千座建筑物和房屋，使得城市陷入混乱和疏散，造成的经济损失接近100亿元。此外，爆炸还对经济和社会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影响了港口和城市的重建工作，这是一个不可估量的损失。第1名，出售阿拉斯加。出售阿拉斯加或许是俄罗斯做的最错的一个决定。在上世纪，阿拉斯加还是俄罗斯的一片土地，但是俄罗斯却没有发现它的各种优势，
而草草地将它卖给了美国。但是在1899年，阿拉斯加发现大型金矿，在随后的探测中还发现了大量的石油和天然气。据不完全估计，阿拉斯加地下的石油和黄金等多种自然资源经济价值高达14万亿元。然而俄罗斯却高兴不起来，因为在1867年这片土地就被亚历山大二世以504万的白菜价卖给了美国。因为当时的亚历山大二世认为阿拉斯加只有恶劣的天气和寒冷的气候雨，在这里既不能农作也不能创造财富，且俄罗斯巨大的疆土面积，他也无法保证这里居民的安全，所以就稀里糊涂地签下人类史上最亏本的合同。美国当时也不知道阿拉斯加有这么高的价值，这笔买卖真的是做梦也能被笑醒。俄罗斯真是痛失无价之宝啊！